感冒是由感冒病毒引起的，会出现鼻塞、流鼻涕、咽喉疼痛以及咳嗽等症状，一般持续1到2周左右。感冒虽然不是什么大病，但2周的感冒症状足以影响您的正常生活。而且一般的抗生素对感冒没有效果，因为抗生素只对细菌感染有效。目前对于感冒没有治愈的方法，但也不是说我们对于感冒就束手无策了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就介绍一些家用妙招，帮助您缓解感冒症状，缩短感冒病程。大家可能都知道，感冒的时候要多饮水，但大量饮用无味的自来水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如果在水里面加一点新榨的柠檬汁，2到3片姜片，1到2支薄荷叶，不仅能够提升口味，还能够有效地缓解感冒症状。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能够提高免疫力，对抗病毒感染。姜能够减轻流鼻涕、咳嗽以及胃部不适症状。薄荷叶味道清凉，可以帮助缓解咽喉疼痛。每天喝3到4杯这种柠檬水，能够加速康复的过程。鸡汤富含蛋白质和矿物质，能够促进免疫球蛋白的合成，提高免疫力。每天喝1到2杯鸡汤，对感冒的人非常有帮助。鸡骨慢炖6小时左右，炖的时候加1到2羹匙的苹果醋，目的是提取更多的矿物质。加1茶勺的姜黄粉，姜黄含有的姜黄素具有强大的抗炎作用，能够帮助对抗病原体的袭击。加1点黑胡椒，能大大增加姜黄素的吸收。再加1支月桂叶，也叫香叶。香叶具有抗病毒以及抗细菌的作用，还能够减轻恶心、呕吐等症状。温盐水漱口，1/2茶勺的盐，用250毫升温水溶解以后漱口，每天2到3次，可以帮助缓解咽喉疼痛以及咳嗽症状。使用加湿器，保持室内空气湿润，有利于灰尘和病毒的沉降。可以在加湿器里面放几滴精油，比如薄荷油、肉桂油或者百里香油。这些精油也具有抗病毒的作用，还能够缓解鼻塞和咽喉疼痛。另外，感冒的时候要注意休息，尤其不能熬夜，要保证充足的睡眠。每天洗热水浴，多排汗，同时也要多饮水。这些方法都能够帮助缩短病程。好，今天就先跟大家聊到这里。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就请帮我点赞、订阅并转发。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